这个是你焊的，焊成这样肯定是不行的。立脚焊对于一个焊工来说也是至关的重要，也是考核一个焊工的标准。你看咱们在外面工作中，老板会把仰角焊转过来让你焊平焊，绝对不会把平焊转过来让你焊仰角焊。所以立脚焊一定要练好。你看你这条焊缝存在什么样的问题呢？两边未中和，中间夹渣还有气孔，最重要的还坠流了。所以为啥我让你先焊一段之后，我再过来教你？你只有焊了之后，我才能找到你问题的所在，才能解决这个问题。这个立脚焊跟平脚焊的电流肯定是不一样的，这个我明天跟你讲。咱们先讲一下焊条的角度，左右的角度，焊条一直在中间，不能偏左也不能偏右，偏了之后就会出现什么情况？出现偏弧。那上下的角度呢，只要咱们不往上倾斜都没问题，最高呢可以调整到90度啊，正常情况下就是85度左右。这个呢也没有一个明确的标准，具体呢咱们还要根据熔池的状态来做出调整。所以一定要注意观察熔池状态，咱不管是运条手法还是焊条角度，它们的作用都是一样的，都是为了控制熔池的温度。为了更方便理解，我把这个熔池状态已经画出来了。你看上面这个是圆形的，稍微带一点点的椭圆形，这个就是一个合适的熔池状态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的焊条角度控制在85度左右就可以，然后呢，电弧高度控制在2毫米左右。你看这个很明显的可以看到是一个三角形，下面呢带一个尖儿，这个是什么情况呢？就是熔池温度过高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的焊条角度呢要往下压，熔池温度越高，咱们越往下压。然后电弧高度呢，相对来说也要更低一点，压得更低一点，控制在1毫米左右。你看第三个熔池状态也是椭圆形，扁扁的，这个就属于什么情况呢？熔池温度过低，也就是电流太小。这个时候咱们焊条的角度呢要往上抬，最高呢可以抬到90度，你不能再往上抬，这样就焊不了。然后呢，它还是温度过低，这时候呢咱们就把电弧稍微拉高点，拉高到3毫米左右，也不能拉太高，拉太高之后电弧不集中就焊不了。咱们的运条手法有很多种，不管是正月牙、反月牙还是斜锯齿、正锯齿，只要是两边摆动的，两边记住都要停顿。咱们结构焊用到最多的焊条就是双氢焊条422。来吧，我焊一段，边焊边跟你讲。你注意观察熔池状态。起弧时呢，咱们先在母材的任意一侧预热。你看，咱们两侧一定要停留，中间尽量不做任何的停顿。这个电流比较合适，咱们就采用锯齿形运条手法。重点，咱们两侧要停留多久呢？这个要根据咱们熔池的状态来做决定。咱们主要还是通过焊条头下后方来观察熔池，看清楚没有？这个两侧停留它没有固定时间，你注意看下方铁水与母材填满融合之后，中间一带而过，尽量不要停顿。然后咱们再摆到另外一侧。在咱们干活的时候，电流是不变的，你不能说你焊一半下去调电流。但是熔池温度越焊就越高。刚引弧时母材温度低，咱们可以用正月牙的运条手法，垂直焊条角度，让熔池达到理想的状态。结构焊出去干活焊成这样，基本上就没啥毛病。